气，怨气为何不能为人所用啊？这是本末倒置，罔顾人伦。云深不知处进酒，好吧，那我不进去，站在墙上喝，不算破镜吧？哼，把蓝忘机和蓝起人都得罪透了，你们家怎么死的？没谁给你收尸。你都给我收拾这么多回了，也不差这一次。身前方才有谁听闻，身后恶名竟无人知。当初穿林赴夜间时的白衣少年胆怯几分。这个大风风流言，大雪涨红了脸，好个天真。若是就早用我身份，天生该骄傲，无奈独来独往生，一病长间桀骜，一错阳差恩怨何时能了。也曾恶那心思地去寻地书，也曾了用一曲对着醉姑苏，如何叫我不在意，又当是风乱地处，云望我也难禁锢。也曾随心所愿潇洒做顽徒，也曾过关平坦成成太辛苦，但沧桑上有乱骨，故事如轨道写过，写生活化何来羡慕。努力就喊苦，学习习练是何苦，万里浮沉不为领悟。我马上就要成亲了，过来给你看看。兄长，我想带一人回云深不知处，带回去藏起来。魏无羡，你若执意要保温家的人，我便保不住你。不必保我，起来吧。对不起，太友，谢谢你。大哥，为什么我当初只不过是杀了一个欺压我的修士，就要被你这样一直翻旧账翻到如今？昌妓之子，无怪乎此。我们到的时候，忘记握着你的手，正在给你输送灵力。此去之中，你对他重复的都是同一个字：滚。你看看这乱葬岗，活人进到这里，连人带魂，有去无回。你也永远别想出来。滚！阿仙，师姐，怎么回事？你不是说你能控制住的吗？你不是说没问题的吗？金公子，你冲我来，论命，绝不反抗。金陵，你先把剑收一点。是，我就是有娘生没娘养，怎么样？轮得到你们来管教我？魏婴，你给我听好，好好护着江城，死也要护着他，知不知道？阿娘，苏仙还没回来，有什么事咱们先一起担着不行吗？不回来就不回来。我离了他，难道还不行了吗？魏无羡，你说过将来我做家主，你做我的下属，一辈子扶持我，永远不背叛我，不背叛江家。我问你，这话都是谁说的？凭什么？你凭什么不告诉我？蓝曦臣，我这一生害人无数。杀妻杀子杀师杀友，天下的坏事我什么没做过，可我统统没有想过要害你。一风之烛明灭三春，问雅天星火有烛落不忍。白玉洞箫最解得冰冷，难免知情人知情事关前问。盖世威名恨不得，斩尽剑千萧萧，一起身中心与狂草。只愿清心换作乱，破却无人知晓，断路这时也要唱到出鞘。妙手回天一朝日落，不巧能幸免，艳阳烈焰再多煎熬，一世灰飞烟灭。天王流派空欢声八仙，水泪如桑烟，纵然冰处
山岳人数纵让天地皆然无处放声哭，一将梦回莲花湖，醒来往事留不住，心动萧索如何宽恕，纵然人前人后万弄有权术，纵然青史到明歌唱不带路，不作手淡出深谷，机关算尽太孤独，谁又知我真正落幕，都笑我是糊涂，大智若愚方唐突，一问三不知谁肯出，任你把情千变，此心难束缚，那小蝴蝶也曾悬着吐舌舞，那些曾经烟花湖，连着花灯却不复，不言天成慷慨渔夫，侥幸归宗人族，舍日作仙主，浓酒观影向下，恨愁风如土，盼星盼酒人有数，重西到云雾再如，因为同道失则殊途，几多悲欢喜怒，到头来各有所属，可卷只好闭眼再读。蓝湛，蓝湛，你把绳子牵一下呗。为何？赏个脸，牵一牵嘛。